各位喜欢兰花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安格斯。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我影片的新朋友，我的 YouTube 频道是一个兰花频道，我在这边与你们分享兰花相关的种植要领、个人经验、我学习到的技巧、兰花欣赏等等等。如果你想要学会怎么养兰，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这样每当我上传新的影片，你就会收到及时的通知。今天的这个影片，我们要来看一颗中大型兰花，因为在花期尾端而主人不知道该如何处置，而送给我的兰花。这个影片除了有这个换盆步骤的一个阶段分享之外呢，也有这一颗兰花最后换好盆之后它的一个成长的过程，所以我们就来把时间往前推到8月初，我拿到这颗兰花的时候。在我工作的地方呢，逐渐传开我会养兰花，所以当有兰花呢，接近花期的尾端，而主人不想要继续养护这个兰花的时候呢，就会把兰花拿到我的办公桌上，然后要求我就是把这颗兰花带回家好好养护。那很多时候呢，他们也不会想要把兰花再拿回来，他们比较大多时候都是要再去买新的兰花，因为他们只喜欢看花而不喜欢养护。好，那这个兰花呢，其实因为已经花期尾端，所以这个主人呢就发挥了他的这个想象力还有创造力呢，在花朵上面进行了涂鸦但是我这边呢，影片下方还是有给你们提醒以免有些激进一点的人呢说或是攻击这个兰花主人为什么要对兰花做这样的事情，无伤大雅，真的。好，那这颗兰花呢，其实当时这个情况呢，它蛮不错的除了说花正在凋谢当中之外呢，然后它的其中一个花梗有渐渐的在枯黄的现象。这颗兰花其实乍看之下呢，它的根系是我觉得 OK 的，因为我猜这个主人应该没有对它进行任何的浇水，所以呢，换盆的第一步其实就是因为这颗是比较大型的兰花，所以我就是让它泡水泡一段时间，让它全部湿透之后呢，比较容易能够把这些多余的水苔清除。如果不先泡水的话呢，有可能它的介质太干而比较难清除。那因为花期尾端，所以我就把花梗剪掉那花梗剪掉的部位呢，就是在最后一朵花的后面剪掉。那泡完之后呢，很明显的它底部还有一些这个树皮，那这个介质因为已经泡很久了，所以呢非常容易就能够掰下来拽下来。那这个就是当时它兰花根系的一个状况。如同我的预测这颗兰花其实它的根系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基本上就是缺水而导致它所有的根系看起来都非常的干。那因为呢是水草，所以呢有些小屑屑还是难免会夹杂在这个根系的中间，所以呢我其实用的方式就是拿到莲蓬头下面用水大量的冲洗比较容易能够把多余的屑屑不要的物质呢冲洗掉。在冲洗完之后呢，如果你的环境假如说通风比较不好，或者是当时天气比较凉的时候呢，你可以选择斟酌的用纸巾或者是布来帮兰花擦拭，吸收掉多余的水分最重要的就是，比如说最上面2片叶子的中间，还有它兰花本身这个茎干部分多余的水分呢擦掉会比较好。那擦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对这个根系来进行双氧水3%浓度双氧水的一个喷洒，甚至是酒精。然后我们就可以让它静置一段时间。一般来说呢，我会静置24小时，到了隔天我才会对这个兰花进行重新种回去的动作。那因为这颗兰花我知道我还会再把它种回去水苔里面，所以呢因为它一样是有机的介质，所以它本身兰花根系上面有一些之前
这个树皮粘连，我就没有硬要把它全部掰下来，因为反正都是有机介质，它有一点点树皮是无伤大雅的。那这边呢，其实是另一个方式，你可以让兰花能够晾干。下面铺了一个纸巾，然后我就把它架在倒挂在兰花架上面，这样子也是另外一种方式。当然你也可以就是平放静置24小时。那对这颗兰花容器的选择，我选了一个之前呢留下来的一个中型兰花的容器。其实我找了很多个容器，后来我还是决定用了我现在手上拿起来的这一个，而左边的那一个24还36盎司的杯子呢，我后来觉得有点太过大，所以我们用的呢是右边的这个容器。那经过24小时之后的隔天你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这些根系呢都有晾干了，所以它呈现的颜色呢就没有当初它湿的那个时候那么样的青绿。那第一步骤呢，我们就是在这个容器的杯底放一些水苔，然后呢我就取了一些水苔把它放到中间，然后再慢慢的将外部的根系包起来之后呢，我就把它种回去这个新的容器里面。这一颗兰花因为它是周围的这个容器周围是有洞的，然后下面也有排水孔，所以这颗是有机介质的一个传统种植方式。那这边比较不同的地方是呢，我这颗兰花我的水苔就压得比较紧，那因为它下面有排水孔，所以呢我是用比较紧密的方式呢，把这颗兰花的根系加以固定的。当然我这边说的比较紧比较扎实也只是相对的讲法，而不是绝对因为比起无洞的水苔种植方式，那一种方式它的水苔是相当的松软，而这一颗呢我的确有向下多压一些，但也不是完全的就是压到根系无法呼吸所以你自己要去尝试，因为针对兰花每一颗它根系的多少你要去判断说哪样的扎实度对这颗兰花才不会造成太多的这个晃动。而且你看到影片这边它扎实的程度，就是因为它根系够多，那又够扎实，所以我整颗兰花用从花梗上面拉起来，它都不会因为扎实够稳固，所以它不会掉出来。那因为它的水苔比较扎实，这个时候你就要去考虑了，你每一次浇水的时候呢，你是不是都要用泡的方式把它完全泡湿。这颗兰花我试过完全泡湿，然后提供非常通风的环境，让它去进行干湿的循环，我发现大概是8天左右那我个人对这颗兰花呢，因为那样尝试过，但是我还是选择了每一次只提供给它1/4杯甚至1/2杯的水量，也就是说用固定水量来控制给水，而不是让它每一次都泡得非常的湿。因为呢我没有每一次都打开我的电风扇，打开很长的一段时间来增加对流，那它们也不是养在户外，所以呢相对之下呢，用水量的控制来给水呢，会是比较保险的办法。水苔这个介质其实是一个蛮好的介质只是大部分的人不太会操作水苔，所以有时候呢误会了水苔这个介质。因为有些人他会完全说水苔就是非常不好，因为我每次用水苔养兰花都养死或养到烂根，其实是因为不懂水苔跟水它的这样的一个关系，还有对特定兰花它的一个根系多寡上面的一个平衡那像这一颗呢，它根系多，而且它的这个容器也挺大，但你有没有发现其实我也没有把它种到很高，对不对？它其实真正有介质的那个部分也只有大概这个容器的一半，甚至不到一半，大概只有40%。好，那我们把时间往前推的话呢从8月初一直到现在9月初，1个月过去了，这个兰花呢再冒一个新的叶子，那一直到了9月底2019年呢它的这个
其中的一个花梗呢已经枯黄，所以呢我就是把这个枯黄的花梗呢由底部剪掉，而另外一个花梗呢绿色的部分我还是保持。那一直到了10月中旬呢，它在冒新的根系，也在从中间冒了另外一片新的叶子。那第一片新长的叶子比较小片，这个正常，因为呢这个兰花它毕竟经过了一段干旱期，然后又被我换盆，又有新的环境，所以呢有时候啊它新长出来的叶子比较小是可以理解的。但是只要它后来的叶子呢越长越大片，表示这颗兰花呢就是越来越喜欢它的新环境跟种植方式呢，这样子最后这颗兰花呢应该有办法回到100%的健康。以上就是今天为您带来的影片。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请帮我在影片的下面点个赞。如果你要继续与我一起学习怎么养兰，别忘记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谢谢您的观赏，我们下次再见。